今天咱们修一个苏泊尔的智能电饭煲，它的问题呢是打开以后啊，直接提示错误代码10，然后还滴滴的不停的报警。其实像这种情况呢，都是电饭煲的一个通病，但是这种情况呢，维修起来也是比较简单的，不需要更换配件。像一般的朋友们，只要动手都是可以修好它的。今天呢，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一个维修方法，其实呢超级简单。出现10的原因呢，就是锅检测不到它内部的温度，然后出现的错误代码10。电饭煲通过上盖上面的这个温度传感器来检测锅内温度的。这个传感器是有2条线，它是通过这个后盖后面，然后呢2条线是从这一块连接到下面的主板。因为这个盖呢，在使用的过程中经常就这样折来折去，折的时间长了以后呢，其实这个线坏的比较多的。一般如果发现线坏掉了，直接呢把这个线给它接一下就可以修好了。现在呢，咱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看一下是不是线的问题。其实呢，像上面的温度传感器一般是不会坏的，在我维修的过程中坏的是非常非常少的。打开后面这个小盖就能看到内部的线，查一下这个线，看一下有没有问题。我们看一下，这儿呢，看一下这儿呢是有4条线啊，这一条花颜色的是地线，然后呢还有2条红色，2条黑色。从这儿呢并没有发现这个线有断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发现了，看一下这条黑色的线，看一下已经断了，是不是？咱们呢这个时候呢，因为上面这一部分啊已经看不到了，所以呢还需要把这个上盖给它再拆开。拆上盖的时候呢，首先这个下面是有2条螺丝，先把这2条螺丝给拆掉。这儿是隐藏式的，有个胶皮盖，把它给打开，然后就能看到里面的螺丝。拆完这一条，然后再拆另外一条。然后呢，把把手这一块还有螺丝，把上面的盖子给它撬开。拆掉中间这2条螺丝，这个把手就掉了。然后把这个防气阀给拿掉，然后呢撬上面的壳子就行了。有的一些电饭煲需要把中间的这个螺丝给它拆掉，有的是不需要拆的。咱们就开始撬。好，拆开以后咱们看一下中间的这个就是温度传感器，它上面呢是有3条线，这个黄绿它是一个地线，然后呢这2条黑色的线咱们看一下，就在这个位置已经断了，是吧？看到没有？这是上边的这个断的这部分，然后这个是下边断的这部分。现在呢咱们就需要给它再接起来。接线的时候先把这个线呢给它先拨出个线头，不需要拨太长啊，因为呢等会儿呢我需要用电烙铁给它焊起来。如果没有电烙铁的朋友呢，其实啊直接给它拧起来也行，但是呢拧起来没有电烙铁焊接的更牢固更耐用。焊之前呢，首先给线头啊上点松香和焊锡，然后这边也一样，上点以后呢，等会儿焊的时候就会更加的方便，然后呢焊的也更加牢固。好，弄点焊锡以后啊，在这儿还有个重点，一定啊要套一个这样的热缩管，这样可以起到一个保护线的作用。如果不套热缩管的情况下，就需要多长的胶带给它起个保护作用，不然的话有可能啊用段时间就又坏了。然后呢把这个线还是从这先穿过来以后开始把它焊上去，一定要焊牢固。焊好以后呢，就把这个热缩管给它套起来，这样就可以起到一个保护作用了。不然的情况下，在这儿折来折去啊，就又折坏了。套好以后啊，然后呢，用打火机给它烤一下。OK， 然后呢，把下边这个卡扣给它往里面再塞一下。现在呢，再检查一下其余的这几条线，看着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先给它清理一下，然后再安装起来。安装好以后，通电测试，没问题是吧？可以正常加热。
今天咱们拆解一个温控开关，看一下它的内部是怎么工作的，然后看一下内部都有什么元件。像这种温控开关在生活电器中使用是比较广泛的，像饮水机、电水壶、热水器、电饼铛等都使用这种的。这是一个长臂型85度的温控开关，在常温的情况下，就是在低于85度的时候，它内部的接触点默认它是闭合的状态，然后呢，这两个引脚它是导通的。如果它的温度超过85度的时候，它的内部接触点就会断开，然后呢，这两个引脚也就不导通了。现在我们给它充上电来测试一下。充上电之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指示灯已经亮了。从这儿我们就可以看出，它是在常温的情况下，默认这两个引脚它是导通的状态。我们再给它外边加个温度来看一下它会不会断开。我们就用电烙铁给它加个温，已经断开了，是吧？现在指示灯已经灭掉了。当它的温度低于85度的时候，它这个两个引脚就会自动导通。我们看一下，它自己又导通了。现在我们就把它拆开，看一下它内部都有什么元件，看一下它到底是怎么工作的。上面这个壳是个铝壳，拆的时候应该也是挺好拆的。拆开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里边，上面是有个不锈钢的盖儿，它的内部就是这样的，看来也没有什么东西。这儿是一个不锈钢的铁片，然后呢，这是一个塑料壳，然后再看一下这个内部，这是一个好像是塑料材质的，应该也是属于耐高温的。我们把这个黑色的外壳再给它拆开，再看一下，看一下这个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这个料还是挺脆的。我们看一下，全拆开了，里面也没有什么东西啊，就一个这个铜片。然后我们看这铜片的默认它是闭合的状态。上面这个片儿是和这个引脚相连的，然后下边这个铜片啊是和这个引脚相连的，默认它们两个是导通的。不过这个它是通过什么来控制温度来让它断开的，现在也没有看明白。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部分，另外一部分就是这个，这应该是一个钢片，中间稍微往上鼓一点，然后它是这样放的。放上去之后呢，安装的时候是这样安装，然后在它这个中间这个部分还有一个小圆柱的东西，就这个，它应该是这样安装的。放进去之后是这样的，它可以顶到中间这个片儿，可能啊应该是温度达到一定温度的时候，这个弹片呢它就会往下跑，往下一跑的话，它就可能会把这个小圆柱的东西就会往下边顶，一顶呢，然后这个接触点它就断开了，应该是这样的。大家如果有知道它是怎么工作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家里的电水壶坏了以后，不要再扔掉了。其实我们用制测电笔就可以快速的修好它。这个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又好用，而且操作的时候也非常安全，不需要给电水壶通上电。你说这个方法是不是非常安全？而且呢，它比腕表还好用。腕表呢，很多人都不会用，是吧？像电水壶坏了以后呢，无非就3种情况。第一种呢，就是电水壶插上电以后呢，上面的指示灯不亮。第二种情况呢，就是插上电以后啊，指示灯亮，电水壶不加热。第三种情况就是电水壶烧开水以后啊，它不断电。那我们检查的时候呢，先看第一种，电水壶指示灯不亮，就是不通电。我们检测的时候呢，首先呢就是我们把这个测电笔把它插在这个底座里面，然后用手摸一个这个插头，我们来看，只要上面的灯亮，就说明这条线它是通的。然后再来测另外一条线，我们来看，灯也是亮，亮就说明这个底座电源线都是没问题的。然后呢，我们把电水壶底座给它拆开，这一个是耦合器，这个是开关，这两个呢只要有其中一个坏了，电水壶呢就会出现不通电。我们先来检查中间这个耦合器，检测的时候呢，就一只手给它先触摸住这个铜片，
然后呢用它来测量。我们看磁点笔上面这个灯，如果亮就说明这条线它是导通的，没有问题。再来测另外一个，我们来看也是亮的，说明它也没有问题。现在呢我们再来检测一下这个开关，你来看把手里面这两条线就是开关，我们把这开关先给它打到开的位置，然后呢我们来看这里一条线是在这个位置，我们用手触摸住，然后呢另外一条线是在这边，我们用这测量笔来测量。你来看指示灯亮呢，只要亮就说明这个开关它也没有任何问题。如果我们检测到哪个配件上面的指示灯不亮，就说明是哪个配件坏掉了。然后呢给大家再分享一下电水壶烧开水后不断电一直加热，像这种问题都是大部分都是开关的问题我们把这开关先给它打到关闭的状态，然后呢再来测量开关这两条线，如果怼上去以后上面的灯是亮的，开关明明是关的情况下它还是亮的，就说明开关已经坏了，里边已经粘连了，说明就是它坏掉了，换个开关就可以解决问题。第三种情况呢，就是电水壶只是灯亮不加热，像这种情况呢，我们要检查一下这两个插头，如果没有松动没有脱落，我们就来检查一下这个发热管，就这个东西。检测的时候我们就是也是一样，一只手抓住一头，然后另一只手拿着磁点笔，我们来测，看一下这个指示灯，磁点笔上面指示灯不亮，就说明是这个加热管坏掉了。把坏的配件换上就可以修好，怎么样呢？用个磁点笔修电水壶，是不是非常的好用把它分享给你。怎么快速的识别洗机电机到底是铜的还是铝的呢？我们都知道洗机电机铜的会更耐用一些。那么我们在区分的时候可以通过以下两个方面就能立马知道。像这个洗机的铜电机和锂电机，说的就是里边这个气泡线，就是里边的线圈是铜的铝的。我们可以通过两个方面。第一呢，我们就是看一下里边这个气泡线，看它的颜色。你看这个气泡线颜色呢是明显发红，颜色也非常的深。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对比一下，你看这个颜色呢是比较浅，它也发黄，对比一下，你看是不一样的。那么像这种颜色发深的，就说明它是个铝线圈，就是铝的气泡线，就说明它是铝电机。这个呢它就是铜的。然后第二个呢，我们可以看这个气泡线它的粗细，你看这个气泡线明显是比较粗的，它直径比较粗。我们再对比看一下这个，你看这个气泡线明显就要细一些，像这种细的气泡线呢，就说明这个电机它就是个铜的。为什么这个粗的就是铝的呢？因为铝的没有办法用特别细的气泡线，特别细的呢更容易坏，所以它设计的是比较粗的。这个就是快速识别铜电机、铝电机的一个方法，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咱们修一台九阳的智能电饭煲，它的问题是不能加热，显示错误代码 E3。现在我们开机来看一下，开机直接显示错误代码 E3，然后还一直报警。像这种情况它是不能加热的。出现这种情况不加热，其实它就是一个非常小的问题。今天我教大家如何把它修好，然后维修它也不需要专业工具，也不需要换件，我们就能把它给修好的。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维修小技巧。第一步，我们要把电饭煲反过来，然后把背面这个小盖子先把它打开，这上面是有一条螺丝的。拆开之后就可以看到里边的主板，然后用撬棒把它给撬开就行了。这是一个电源板，然后这个是压力开关。像这个九阳的智能电饭煲出现 E3，大部分都是传感器的问题。它这个传感器这个下边是有个温度传感器，像这个温度传感器坏的比较少，一般出现 E3，它的情况都是压力传感器的问题。这个就是压力传感器。判断压力开关好坏的方法其实很简单，就是用弯表可以测量它的好坏。不过这个弯表在一些家庭里边很多都没有。今天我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就是不用弯表也能快速的判断出是不是压力开关的问题。判断方法是非常简单的，我们首先第一步要看一下这个压力开关，就上面是有两条黑色的线，看一下就这两条线。然后我们找到这两条线插在主板上面的插口，它是插在这个位置，插在这儿。然后我们在家里边找一个铁丝，就这么粗的就可以，找一节就行了我们用铁丝这样窝个弯，然后把它插到这个插口上面。插上去以后就这样的，如果没有铁丝，我们用个
电线剪一节把它插上也是可以的。然后我们给电饭煲给它通上电，来试一下，看看能不能正常加热。我们看一下，已经正常了，看已经正常可以加热了。现在我们把这个电源线给它拽掉，用这个方法就能快速的判断出是压力开关的问题。现在我们把这个铁丝给它拽掉，压力开关有问题，其实也不需要更换。我教大家简单的处理一下这个压力开关，其实还能接着再使用，没必要更换。压力开关这儿是有个螺丝的，我们把螺丝给它拧掉之后，这个压力开关就掉了。我们先把它拆下来。这个压力开关修复的方法非常简单，我们看一下，它上面是有两个接触点，看可以分开，可以结合在一起，就证明它这个是不坏的。它的原因就是这两个接触点中间可能稍微有点氧化，然后它不导通引起的。像这种情况，我们只要用个砂纸给它打磨一下就能解决这个问题。我们用砂纸手这样按住，然后分开之后把砂纸塞到里面去，就这样打磨，磨几下之后，我们把它反过来，这样的话就是上面的接触点和下边的接触点都可以用砂纸给它这个氧化层都给它打磨掉。打磨好之后，我们把它再装上试一下。现在我们开机再试一下。已经可以正常加热，完全修复好了，问题非常简单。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很多人呢都不会用弯表查找线路的断点，这条线具体断在什么地方了，怎么找，很多人呢都不会，只会用弯表来测量线路的通断。那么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快速查找断点的一个方法。我们来看，首先呢，我们先把弯表给它先调到风明档，然后呢，我们来测量一个电线。我们先来看一下。测量通断都是比较容易的，你来看，我们测这个电线的时候呢，说明器不响，就说明这个线是断的。它断了以后呢，然后我们就可以用它来测量，来快速的查找它的断点在什么地方。首先呢，我们需要找一个空开，然后呢，把它接在这个空开上面，或者是接在插座上面也可以。我们把它接在这个火线上面，然后呢，我们把空开打开，先用磁铁米来测一下，你来看。这个呢就是个火线，这样准备好以后，然后呢，我们把弯表查找断点的时候，把弯表给它先调到交流20伏的档位。接下来我们把这个黑色的表笔在手指上面，我们给它缠个5、6圈、6、7圈，这样缠完了以后，然后我们用这个红色的表笔就可以检测到它的感应电。你来看，是有个0.7伏的感应电。我们顺着这个感应电往下面走，我们来看一下表上面的变化。如果突然这个感应电突然变低了，就说明断点就在这个位置。我们顺着往下走，你来看，现在还是0.6多。我们来看，往下走，顺着走，你看到这儿突然，我们看突然变成0.3了，是吧？然后往前走，这边是0.5，到这儿突然降低了，那就说明它这个断点就在这个位置。我们来看，这样一拔就断了。这个查找断点的方法非常容易，是不是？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林隐。在这个非常时期，我们出入一些公共场合，比如就是商场或者是超市，我们就需要出示健康码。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手机上如何就是1秒钟就可以打开我们的健康码，其实非常简单。好，我们现在在手机上来操作一下。我们都知道这个健康码，微信上面和支付宝上面都是有的。我们先看一下这微信，点开微信之后，点一下我，然后这儿有个支付，我们点开，下边有个防疫健康码，我们一样把它点开。到这儿我们再点一下查看防疫健康码，立即查看，这样就出来了。这种操作方法是非常不方便的，需要操作好几下才能进入这个界面。我们看一下右上角，这儿有3个点，我们把它给点开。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添加到我的小程序，我们先把它添加到小程序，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就方便多了。我们把微信关掉，
然后再从打开。打开以后，我们下拉，这儿有个小程序，我们点开，来看一下，现在就比刚才比较方便多了。不过这个操作方法也不是特别方便的，也不能达到1秒钟就能出示健康码。所以啊，我们用这个支付宝，这个支付宝就比较简单了。我们一样还是把它给点开，点开之后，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健康码，再把它点开，然后立即查看。这个操作方法虽然是比微信稍微简单了一点，不过还是有点复杂。我们看一下这个右上角也是有3个小点的，我们把它给点开。点开之后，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添加到桌面，我们把这个健康码添加到桌面，然后使用就非常方便了，点一下就能立马出来，可以实现1秒钟就可以出示健康码。然后点这个添加到主屏幕，名称就是河北健康码，我们点一下添加。好，现在桌面上已经有这个了，河北健康码。我们来试一下会不会达到1秒钟就可以出示健康码。我们点一下，点一下之后立马就出来了，非常的方便，也不需要在程序里面点来点去了。我们把这个支付宝给它退出，然后重新进入一下看看，点一下它，现在已经出来了，使用非常方便，只需要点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方法也非常适合家里边的老人，出示健康码的话，他在程序里面可能会找不到，找的话也比较不方便。这种方法是最简单的。视频如果对大家有所帮助的话，可以点赞、转发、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家里边的燃气灶电池啊非常不耐用，用不了几天然后就没电了，这样老是更换的话也比较麻烦。今天我们就自己动手制作一个可充电的燃气灶电池，没有电以后啊，我们给它充电就可以接着再使用。然后这个使用时间啊，充一次电使用时间比那个1号电池要耐用。我们看一下这个需要的配件也非常简单啊，这是一个锂电池电池盒，这2节是18650锂电池，然后这一个是锂电池的充电保护板，这个是 EN4007 的2极管。这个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啊，我们只需要接2条线就可以了。我们先把电池盒的这2条线接上，接在这个保护板中间，这儿一个 B 加，这儿是正极，然后 B 减，这就是电池盒的负极。然后我们把这个 EN4007 的这个2极管给它再焊到主板上面，这2极管是我从废旧主板上拆下来的，一般的电源板上面都有它。我们把这个正极这边接在这个板子的正极上面。这个电池保护板也非常便宜啊，从网上买有1块8包邮。然后我们再给这个板子上接2条输出的线，黑色接负极，然后红色我们正极接在这个2极管的上面。现在我们把电池装到电池盒上面，用腕表来测量一下，看这个输出它的电压是多少伏。我们还需要在这个输出端这儿接个负载，然后这样的话才测量的准确。我就用这个电阻作为假负载。这个假负载我们就相当于它是一个燃气灶，然后我们测量一下，现在是 3.48 伏。这个锂电池我是给它充满电的，我们看一下它的电压是多少， 4.13，经过一个2极管之后就变成 3.48， 这个是完全可以使用的。我们看一下这个1号电池，它这个新电池啊都是 1.6 伏 1.59大概就是 1.6 伏，两个串联一起就是 3.2 伏。现在这个是 3.48， 比它多了0.2多，这个电压是完全可以的。我们把这个输出这边黑色的接在煤气灶这个负极上面，红色的接在电池盒的正极就行了。然后用胶棒把这个板子给它固定一下。等这个锂电池没电以后啊，我们就用手机的充电器给它充电。
这样的话就不用花钱老是更换电池了。万用表还有2个隐藏的功能，很多人都不知道。第一个功能呢，就是它可以快速的检测出线路的断点，这个线不通电了，断了，我们用这个功能啊，就可以快速的查找出到底是什么位置断掉了。第二个功能呢，我们也可以用它来快速的检测电线哪条线是火线，哪条线是零线。这2个功能非常好用，就连一些老电工啊，把这个万用表都用坏了，他都不知道还有这么好用的2个功能，还在那儿傻傻的用这种测电米来测，你说多不好用吧？我们来看，首先呢，我们在检测的时候，把万用表我们把它先调到20伏的交流的单位，然后呢，我们来看检测零线火线的时候，我们来看，我们把任意一个表笔把它插在这个孔里面，你来看，这个显示 7.20 伏，然后这个显示1.多伏，那么这个显示电压高的它就是火线，然后电压低的这个就是零线。这个呢就是快速判断火线零线的方法。第二个呢就是如何用它来快速的查找断点。我们首先呢把这万用表给它先调到风鸣档，调好以后，然后呢我们来看，首先呢把这个电线拿出来，很多人呢都是用它来测量通断都会测，查找断点都不会了。你来看，检测的时候万用表说明器不响，就说明这个线是断的。断了以后呢，我们就开始用它来检测断点，查找断点。首先我们把这个线给它先接在空开上面，或者是接在插排上面都行。这个线呢一定要把它接在火线上面，接上了以后，然后呢我们打开空开上面这个开关，接下来把万用表我们给它调到交流20伏的单位，调好以后我们把它放在这边。接下来我们把这个黑色的表笔给它缠在手上面，大概缠个6、7圈，5、6圈也行。缠完以后，接下来你来看，我们用这个红色的表笔，这样呢就可以来检测，这样呢可以检测到一个感应电。你来看，现在是有个0.7伏的感应电，我们顺着这个线往下面走，假如走到一个位置以后，这个电压突然降低了，就说明断点就在这个位置。我们来看，到这边突然变成，你来看，突然变成0.6了，到这儿呢，你看是0.7、0.79，到这儿直接0.6，那么就说明啊，这个断点就在这个位置。我们来看一下断点，就这么简单，就精确的查找出来了，是吧？这个方法非常实用啊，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这种接软电线的方法，一看就是新手，而且呢，永远出不了师，带不了徒弟。那么正确的接线方法，就算是再牛的老电工，再挑剔的老电工，他也挑不出毛病。今天给大家分享这种接线的方法，我们首先呢，先把这个线给它拨出线头，线拨的稍微长一点。然后呢，我们把这一节也给它先拨出线头，都拨长一些。拨好了以后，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线从中间的位置给它先分开，分成2边一样多。然后呢，我们给它拧一下，给它先分成2组。你看就这样把它拧好了。然后呢，我们把另外这条线也是一样，从中间给它分开，分成一样多。分好了以后，还是一样多给它拧一下。学会这个接线方法以后，就可以出师带徒弟了。你看，就这样给它分成2股以后，然后呢，把它这样重叠在一起。接下来在它的2/3里，就这个位置再来给它拧一起，把这2根给它紧密的拧在一起。旁边的这个位置也是2/3的位置，给它拧一下。很多有经验的老师傅都使用这个方法，接电线不需要烫漆，它也不发热。然后呢，把它再分开，分开以后，接下来我们把它这样试。右侧这根顺时针给它拧在右侧这条线上面，一圈一圈的紧密的都给它缠绕在这个主线上面。这种接线方法不容易续接，不容易发热，无论怎么用它都没有用，不会发热。所以说使用的时候也是非常安全。你看，把所有的线都给它紧密的接上去以后，是这样子，非常牢固，而且永远不会发热。学会这个方法以后，就可以出师带徒弟。